项目找出4个 A， 上面放2张，下面放2张。我们用不动洗牌法，下面2张牌不用动，上面也不要动，随便洗一下牌。不管怎么洗，上下4张牌是没有动。下面2张，上面2张没有动。这些只是一些假洗、假切牌的一些方法。快速2个 A， 4个 A， 但是速度一定要快，速度一定要快，熟练，速度一定要快。